对，我是买别牌，然后就是它的那个品质啊、稳定啊，然后功能那些都很多，也很不错。但是就是售后服务部分，我有颇有微词这样。啊，还有一件重要的事，差点要结尾了。不是，我们的爸爸也很好心，我帮大家跟爸爸要了一台来抽奖。耳牌三，去年没有买到耳牌和三的朋友，今年又有追加了哦，而且还有新的颜色。对啊，颜色好像不太一样。我们今年呢，两个颜色都一起卖，所以喜欢云彩蓝呢，就下单云彩蓝；然后喜欢我们新的云彩灰呢，也很好看，因为我觉得灰色会更好搭衣服。那去年没买到的话，记得去鹅下品卖场看喽。安，我是鹅。鹅，你好。那个，我们今天终于要来开箱，很多人都在敲碗的行车记录器。然后我们的四姨太，我们的阿菊，他已经在手术台上了，因为上次我们开箱签新车，我们的新四夫人阿菊呢，那时候就有跟大家说我们要分享行车记录器嘛，因为签新车第一件最重要的事情就是装行车记录器。在这个不安全的年代，有没有？在这个年代呢，装行车记录器是非常重要，要保护自己，所以那时候就有跟大家说要分享给大家。那这一次的开箱也不算是开箱，因为这一家的产品我们已经用了，用了多久？要6年。六年吧，对，六年应该是超过六年了啦。从他们第一代我们就预购了，对他们那个双子星第一代，以至于我们后来都叫这家公司双子星，殊不知它根本就不叫做双子星，它叫什么？人家叫做星翼科技。我们有非常多姨太太要装，我们的三姨太太也要装，然后摄影师 Double R 也要装，因为他是最原始的初代使用者，那他真的用了够久了，已经6年多了，他必须要换一台新的。我告诉你，在我们开箱这个内容物跟分享我们的使用心得之前，我们就先来跟大家说一下为什么会选择他当我们的下一个接班者。就我们怎么不去选别牌啊，去试试看别人啊。售后服务真是太赞了，就因为我用了6年嘛，双子星首波预购使用，用了6年没遇到什么问题，我是自己装的，对，然后我现装在一个很奇怪的地方，我把它装在这里，然后现在这边用夹的，它骑了6年就被我的车壳夹断。可是你不是先前那个前镜头坏掉吗？对啊，因为前镜头的线啊。被夹断，我就发现一点多，明凌晨一点，我前镜头好像没有画面，因为它这边都有指示灯嘛，他们夹得很方便。你只要看他们的左挡键，对，亮什么灯，你就是什么东西坏掉。对，就是他会很直觉的告诉你他什么东西坏掉。他秒回我，然后帮我解决，这真的太扯了，帮我解决这个问题，用了6年还有办法可以修。对，他已经不是保固问题，因为他已经超过保固太久了，可是他还是愿意维修。在我收到镜头要修他的时候，因为我要拆旧的镜头嘛，我懒得拆线，我就用剪的。把我主机的表线剪断。GG，所以这台就还是可以用。可能可以维修，这个要再去问新一他们这么旧的产品能不能修。照理说线组是可以换，对。可是我想说啊，六年了，换一换了啦，换一换了啦。连线都可以被我自己剪断，那我还是换一台好了。你知道3C 的这种电子的产品，那个进步是日新月异，跳跃性的升级。反正我们新翼科技呢，他们是台湾的公司，然后台湾制造，联系上肯定是会比国外的产品要方便。就光是这两点，就真的是大赢了，好不好？售后服务部分，我自己也是有一个心得啦，就是跟大家分享一下，因为我用了那个牌子，我就不说谁了，但反正就是我用那个牌子呢，也一样，就是用了很久，其实它品质也都很 OK。就是我刚刚跟摄影师的那个双子星是同时期购买。但是就是售后服务部分，我有颇有微词这样。他也不是说完全不处理，也不是说不理不睬什么都不是，但是他就是修不好。他说可以修，我觉得他稳定性也不行，他常常会没有录到影片。这是后期他就是老旧之后会出现的问题，但双子星就没有的问题。但我觉得老旧这是可以原谅啦，因为我的有一些部件故障，然后我就跟他反映，然后他就说可以啊，我可以修，我帮你处理，然后修回来还是坏。我在跟他说，还是换。然后他说，哦，应该不可能。那我再帮你问问看，处理看看，然后再换回来，还是换。那其实我觉得人家也蛮负责的。是，但是就是后来就没有下文。他就是好像给我感觉是他无法处理这个问题，他不知道为什么他还是坏的这样。反正呢就不了了之了。你看，一样是6年前的产品，人家就是处理好了嘛，然后可以用了嘛。啊，只是又被我弄坏了。对，所以我觉得这个还是有差的。好，那接下来我们的阿菊呢，就开始安装我们其中一项产品。那等一下就是跟大家分享我们哪一台车要装哪一台产品，有什么很厉害的功能，我们再跟你讲。
局呢已经装好行车记录器了，就是这里前后镜头，然后还有我们的车头，非常的隐藏版，然后看起来装起来也非常的质感好看。可是呢，我们阿菊装的不是我们的最高阶狮子座二代，装的是我们的中阶产品母羊座。这就是我们新意科技的好处，它有分非常多的产品，有高阶、中阶跟入门。那我们是大全套。那为什么我们的阿菊装的不是最新的狮子座二代呢？来，你听我们细细的分析。我们的狮子座二代呢，要装在摄影师的桃色的 Double R 上面，然后耳乳呢也一样装狮子座二代，并且我们耳乳已经出去过使用过，实际体会过，因为我们在环岛之前就已经请新意科技先把狮子座二代给我，因为狮子座二代现在还没有上市，影片上的时候应该是上市了啦，但是我们在使用者体验的时候，那时候是还没有上市的，所以我们就先跟他要过来，然后直接装在耳乳身上，然后就骑路去环岛，我们直接骑路去实测啊，路上三宝那么多，对不对？一定去环岛绝对会碰到三宝，所以我们一定要把行车记录器装好。结果这次好像都没遇到，蛮棒的。还是有啦，但是没有特别严重了，就没有拉出来给大家看。但是反正我们环岛的全部的旅程都是用我们的狮子座二代，我们回来就是有看一下那个画面，然后觉得很棒，就决定要分享给大家这样。所以现在我们就是要来分享狮子座二代，然后狮子座呢就是比较高阶的产品，那我们的母羊座就是中阶，然后还有一个入门的话是金牛座三代，非常多的产品，然后可以选择。其实我觉得这还是要依个人的需求啦。其实我觉得主要就是价钱。对，然后还有你觉得你需不需要用到这么高级的设备？当然大家都希望画面是最好的，没错，狮子座的画面的确是最好的，因为我们已经去环岛实测过。好，那先来讲我们的狮子座二代。狮子座二代跟一代的差别就在于它的画质提升了非常多，因为它的那个 Sony 的镜头从307到355，但是这个我没有玩过相机，所以我不知道它的差别在哪里。但是它有一个最直接的差别就在于狮子座二代是加上 HDR， 就看到 HDR 就知道它的画面更好了。所以反正就是它的镜头，它的 Sony 镜头是有升级的，所以它的画面是差非常多的。画面升级。它上一代只有 2K， 也是没有 HDR。对，它上一代是 2K， 然后1080的60帧，他们家产品真的很赞哎、欸，上一代就已经有108060帧。你知道那个帧数，但因为我在做动画，所以我知道60帧跟30帧的差别是什么，就是一秒钟只有30格，有30张画面，然后你知道动画就是用一张一张的画面，然后连起来就会。利用那个视觉成像的那个连接感，让你感觉它是在动，但其实它是一张一格一格一格的这样子，所以你就知道一秒钟只有30张画面，跟一秒钟有60张画面，那个连贯的感觉是相差非常多的。也就是说，你定格的时候，你可能定在21跟22之间，然后有一个缺口啊，你就 miss 掉那个车牌。对。一样是1080，可是30张跟60张差非常多，所以这也是一个画面的进步。那现在它的二代是 2K， 虽然只有30张，可是它是 HDR， 你的每一个画面都是清楚的这样。反正它就是画质大提升啊。然后它还有另外一个比较特殊的功能，就是夜间的专属模式，就是它在夜间的时候，它的那个主机只要侦测到那个时间，它就会自动帮你开启夜间功能。那它的夜间功能呢，就是让你不要在晚上的时候，也许因为光线不够，然后就那个车牌糊糊的这样。那其实 HDR 是一个很棒的功能，因为它就是会针对你的画面，然后过亮的地方不会让你曝光过度，然后过暗的地方就是你的光线不够的地方，它会让你看得比较清楚这样。我觉得这是行车记录器里面非常重要的一个功能，因为这个情况真的很容易发生，你就会觉得晚上看那个路灯曝光超亮，然后遮住你的车牌，或是后面的光线太亮，然后把你的车牌全部就是都已经看不是很清楚，那这个功能就非常重要。所以这是二代跟一代的差别。那狮子座这个产品，它的那个主机是没有萤幕的。那没有萤幕的好处呢，就是它比较不会过热，而且它里面有内建风扇，所以让你的那个温度就是可以更不会那么容易热当，然后它又可以降低你的那个主机的温度。它不但没萤幕，然后又有风扇，对，所以让你的机器更稳定。对，那你的机器稳定了，是不是寿命就会相对的也不是提升，就是不会减少你的寿命。这就是为什么我要把它装在我们的高级的车款上面。
我们的超跑都很热，我们的重机都很热，除了价位也很高之外，就想要让高价位的车子装最好的东西嘛。因为这一款呢就9800，对不对？那你加上工钱可能就10000左右。那我是觉得我的财力呢，我没办法把我所有的一太太都装这一台，我会破产，你知道吗？我会吃土。它呢就是有一幕，然后没有风扇，那所以因为它是中阶款，所以它就比较适合装在速可达上面，我觉得啦。其他的就你是用温度来选，温度还有价钱、价格，最重要的嘛，大家最现实的问题就是价格嘛。你说每台都装这个，我真的会吃土啊，相信大家也会吃土。好，除了它的主机有风扇之外呢，还有一个很方便的东西，就是大家都现在的计步器都几乎都有了 GPS， 但是呢，它就是把 GPS 整合在你的那个控制开关上面，就是那一颗，然后会闪很多灯的那个。那所以你就是不用再另外拉一颗 GPS， 然后想说要放哪里，那这么多颗延伸出来的要放哪里，然后还要装，很麻烦。那它不是，它直接内建在控制器里，而且它还有内建另外一个东西，骑姿倾角侦测，也就是陀螺仪，就是我们上片艾瑞斯改装电脑里面有讲的那个陀螺仪，没有看的话赶快去看。你骑出去呢，它就会记录你的骑车倾角，所以这一款要装在大波拉上面，还有我的阿鲁上面，那你就可以知道你今天就是你现在的骑车习惯是不是就是倾角用的太多了，是不是倾角磨人，那这样就不安全嘛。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还不错的功能哦。然后其他的就是一些小细节，比如说它的那个线组啊，都是在接头的部分，它是用金属的接头，然后有用什么编织技术，让你的那个干扰抗干扰不会让你的干扰这么严重。这样有自己专用的 APP， 然后你可以下载在手机上，你就可以用 APP 去连接你的主机，可以直接在手机上面看你的行车画面，这样我觉得这样也蛮棒的。这是它其他一些小功能，我觉得也不错，就是分享给大家。那最重要的就是刚刚已经讲过的售后服务，还有台湾制造，超重要，对不对？那这就是我们的狮子座二代最新的产品，七月初才会上线。有兴趣的话呢，就可以去看一下我们的狮子座二代的产品。然后我们的新一科技的行车记录器镜头呢，全部都是广角150度，这件事也很重要，因为角度够广，你才可以看到旁边。它毕竟不是360嘛，你就知道360有多好用，所以广角150度，我觉得这个也很重要。我们的信义科技呢，还有一个很厉害的技术，叫做 TS 码流技术，就是它每一分每秒都会记录你的档案，也就是说你的档案就不用担心什么突然断电，然后那个档案没存好，那整个档案就坏掉这样，因为它可能存到一半，然后没存好就断电了，然后那个档案就完全不能看了，它不会有这个问题。那我们的中阶的母羊座呢，它就是也一样有1080画质，然后夜拍的话，它也是有 Sony 的星光镜头，就是还是有针对夜间的拍摄做一些调整，然后它也一样是广角150度。那可是其实我觉得它还是蛮堪用的，就是1080也有啊，然后WiFi 那些也都有，当然是不会有陀螺仪啦，但是 WiFi 连手机那些都很方便的功能都还是有这样，所以什么都有啊。对对对，然后它有萤幕，我蛮喜欢的，我就是喜欢有萤幕，怎么了？我蛮不喜欢。母羊座其实有一款没萤幕的，它也是有没萤幕的，但是它们都可以连接你的手机 APP 软体，所以你如果想要有萤幕呢，你就选有萤幕的；那你想要用手机，你就选没萤幕的。那它的体积就比较小，而且比较不会那么热。如果你想要选择比较入门的款式的话，它们也有金牛座三代，那它那个规格当然就是更入门一点。没有啊，反正它们基本的 WiFiTS 码流，对，150度广角都是标配的。再怎么样都比我阿鲁换行车记录之前的那一款古董级的产品都要好，所以你现在真的是随便装一台都够用了，好不好？那如果你们有需要装行车记录器的话，可以审慎的考虑一下我们的新一科技。那如果你们问的是什么头戴式的，或者是另外一种类型的行车记录器，那我们还在寻找中，再推荐给你们。然后最重要的就是也要分享一下实际拍摄的狮子座二代的画面。我们俄鲁去环岛的时候装了这台狮子座二代的韧体，还是测试版，所以画面会稍微跟调整过后的试售版会有些微的不一样。那我们现在就是放一段俄鲁环岛的行车记录器画面，然后我们更新过最新的试售版的软体之后呢，再出去拍一下外面。
可以让大家看一下我们试售版正式的四十座二代的行车记录器画面是多么的漂亮，然后可以给大家就是自行参考一下。啊，还有一件重要事，差点要结尾了。不是，我们的爸爸也很好心，我帮大家跟爸爸要了一台来抽奖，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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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这一台，这一台最棒的最新潮流。抽奖给大家，记得要来留言抽奖。我觉得可以留言分享一下你们对于行车记录器的要求什么？你觉得哪一个功能是最重要？你注重画质，还是注重陀螺仪，还是注重有萤幕？都可以分享你们的行车记录器使用相关心得，或是你觉得哪一个功能重要，就可以参加抽奖。我们下次影片见，拜拜。所以目前就是因为这个棒棒的售后服务，但不是叫你们凌晨去觅人家，也是可以，但他不见得会立刻回复，他可能那天失眠吧。不知道有没有人要我那个前镜头？我觉得你可以把它修好，装在二姨太身上。好、哦。所以二姨太已入冷宫。棒吗？会帮你们要到一台四座二代，抽起来几万块啊！我跟你讲。跟我们的十万订阅感谢季的奖品也一样，是一万多块钱，不过更贵，16000块钱。环岛影片记得去啊，拍得很辛苦哎，很好看啊，真的去看。